大家好啊，老于带你逛沈阳。这里是沈阳和平区的西塔街。这西塔首尔广场这扔多少年了？咱们逛完了酱菜一条街，也到饭点了，吃口饭吧。正好走到这个地方了，市府大路31号，始创于1953年的西塔大冷面。 这小菜儿，这边都是11块钱的，这边是7块。桌上卖狗肉的，狗肉是65块钱一斤。现在这个咸口冷面呢15一碗，非常有年代感的小铁片啊，这有2元的、5元的。这个是打这个冷面汤的，水龙头的。1楼没地方，咱们到2楼，2楼还是这么多人呢。 15块钱一碗的咸口冷面，原来拌腐竹是7块。咱们先放点这个辣椒面啊，灵魂辣椒面。这大碗呢，该说不说呀，这个量是真不少，看有多少啊？这一出，这我根本吃不了啊！边上大哥看我汤少，还给我拿碗汤。 这个冷面汤啊，就是一股酱油味儿，没有任何比达味儿。每次说他家冷面呢，在网上非常有争议啊。有很多人说，就是说他家特别难吃，有些人呢特别喜欢。这个东西就是两极分化，还是根据个人的口味儿。客观的说呢，他家这个咸口冷面呢，还是比较有特色的。首先，它这个冷面呢是这个线下的，吃起来呢非常的筋道，而且不是说像有些冷面吧特别硬。 这个是刚才搁市场买的酱蟹，也是西塔特色，58块钱一盒。说实话呀，老于对这个生东西吧，接受能力比较差一些。我替你们大家尝一尝啊。这个酱蟹啊，口感呢就是面面的，然后这个蟹的应该很新鲜，没有什么异味儿。酱的口味调的吧也不辣，很香。小拌菜啊。 拌腐竹，这菜拌的好，咸淡啊，口味正好。冷面里边这有一片大肉，这好像是牛肉吧？应该是牛肉。吃完了，咱们走了。 咱们出来了啊！这里边实在是太吵了。那么，怎么这个客观评价这个西塔冷面到底好不好吃呢？口味呢中规中矩啊，谈不上多惊艳，但是价钱呢也可以。一碗冷面15，加上小菜，再来一瓶啤酒5块钱，30块钱，其实中午一顿饭吃的也好好的。